看我们的去采牛杆菌必备的雨衣，因为最近要下雨。我们家欧巴的啤酒、袋子，还有手套，一次性手套是这样子的，一次性的手套。因为你怕下雨啊，你手弄埋了怎么？一把刀留着割的。武装整齐的出发了，希望我们今年能找到，因为今年就是菌菇啊，今年是个丰收年，一年大一年小，今年多明年就少，所以呢就是赶紧抓紧时间，因为朋友圈啊还有网上啊都看见人家采了很多很多的牛杆菌。牛杆菌我干的吃的比较多，以前在云南的时候，我们到那边度假的时候我们旅游吃到的新鲜的牛杆菌可贵了。你看，你说这个天气，好在我们带了雨披。妈呀！我们先到这一块小地方来找一找，看一看，不知道有没有呢？看到人家的视频，上面说很多很多，现实当中你来看的时候，你几乎就是看不到。看这里有这样的蘑菇，但这些蘑菇不认识，都不敢吃啊，害怕中毒。因为蘑菇这个东西要人命还是挺快的。我叫欧巴找到一个这个长的，我说这个一看就不能吃啊，这个吓人啊，这个蘑菇啊。但是就找不到牛杆菌。现在我们打算回去到别的地方再去找。看这里有这种蘑菇，这边还有这种蘑菇呢，你看。这里也有这种白蘑菇，我不知道这是什么蘑菇。看这边有一个，这不敢瞎拿。看还看到这个了，你看这种蘑菇，这是什么菇啊？真不知道呢，有点像灵芝啊那种感觉。刚才说那个是灵芝，他倒不是说这个是灵芝呢。你看这个是不是？我把它，好硬啊！这样子带回去弄一点。野生灵芝，妈呀，这么硬吗？这么大一个！我把这个看似灵芝的给扔掉了，叫树舌，树的舌头。我那个朋友跟我讲，不要。所以现在我们再去找有松树的地方，那个松树叶子是一根针一根针的地方去找。现在我们到黑森林的，也不是属于最深处啊，就是也浅一点。现在就看到那种松树啊比较多一点。等会进入到林子里头去慢慢找，就不信找不到。现在赶紧找地方停车去，天气变好了，挺好的。妈呀，刚到就找到了！看！哎呀，第一个就被这个给咬了，把 snake take out， 啪呲啪呲。Make snake in your finger。哇！哎呦，That is Steinpilz。啦哩啦，来单子去 take。小的这个 Steinpilz 牛杆菌，要 make the unter this dirt one away。之前的那个都被那个给啃了，你看，就会有这些死东西，这种蜗牛啊，它会瞎啃。大家看到那边有个大的了吗 ？My God， 好大呀！看这个这么大，我不知道呢，太大了。我发给朋友看，是不是走进了大自然，你才发现原来很多的各种各样的菌类。你看这个是白色的，我不知道这叫啥。现在打算到上面去看一看，看看这个牛杆菌啊，挺多是挺多，就老了呀。看看这边都是，你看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4个、5个，都老掉了。那这边一堆，全老掉了，看到了吧？这个就是牛杆菌，轻轻的把它弄掉，菌丝不要破坏它，下次还要来采呢。大家看到了吗？这里有一个牛杆菌，看看这里又有一个，
看看我们大家找的，也不知道好不好，人家都太老了，这么大，都老掉了，不知道能不能吃。反正不管能不能吃，给它带回去。看这个好漂亮，我从那边找到一个这个，还有一个这个，不错吧？认真找。其实有时候看看这山上的风景还挺好看的，你看这个绿的青苔是不是挺好看的？看一看，到处都被青苔覆盖了。又发现一个，但是像这样子的话，就是它很多都是被蜗牛啊给吃了。这个是不是啊？应该有点不像，不敢要，那就不要了。很多长得很像啊，离得好远就看见了一个，看，哎呦呦，这个不错啊。看一看，这就是牛杆菌，看被虫子吃的。看这个地方好多，你看这里一颗，然后呢，这里有个小的，咱们就不拿了。那里有一个，然后刚才我看见这边，哪边还有一个的，那边还有一个，看到吗？那个地方，哇，好多，那里还有一个。看看我在这个山坡上，突然发现这里有2个牛杆菌。真的要细心的看，在松树多的地方、湿漉漉的地方才会有。看这个就是，只可惜它就是被虫子吃的很厉害了，不过还好。看看一下子发现1个、2个，这里还有1个、3个。看我一会儿跟我采多少了？看看，这里1个，那边有4个。哦，现在我要回去了，慢慢走。哎呀，这个地方万一滑了就摔一跤，都是石头。我们家欧巴坐在那喝他的啤酒，他就催我回去了。他说他冷了，那你肯定得坐在那不动，能不能嘛？看看这个蘑菇长得好漂亮，但是毒性很大，吓人的。现在我们回家了，天黑得太快了。哎呀，这个真多，真的多得不得了。人家都是早上，我们是下午。不过好在我们采到了，真多，多得不得了，太好了，太喜欢这样子了。看看这些，老的就不要了，像这样子就老掉了，就不要了。真的有好几个老的呀，都挺大的。这些差不多好。问我朋友了，只有这个杆儿是白色的。才是就是牛杆菌里头好的，像这种颜色的，它叫本利牛杆菌，在德国，他说就是多少年前他们是稀释重金属的，最好是不要，那我也就不要它了，这些都不要了。其实这个有的长得还挺好看的，你看这种的，你看是吗？只有这几个是可以吃的，看这种蘑菇的话。就像这样子的，有点看跟牛杆菌很像是吧？然后你就是一弄起来，它就是变成蓝色的了。这种牛杆菌太厚了，不好吃这种的。不吃了。把我高兴坏了，我心想我今天一下采这么多，再看没几个能吃的，哎呦浪费。这今天找的牛杆菌就这么一点，我们家欧巴非要吃。吃就吃吧，他说新鲜的时候赶紧多吃，把它吃掉。所以我在炒，这是我炒的这个扁豆。看看，今天爬了个山，爬累死我了。明天继续找。哎呀，不找多不罢休，明天继续找。吃饭了 ，Good appetit。Good appetit。看这个就是牛杆菌，炒出来是这个样子的，很香。都尝了，好吃，这可是珍贵食材呀！看今天的牛杆菌被他们干得光光的，挺喜欢吃的。明天继续去弄。这丫头在吃芒果呢，晚饭也吃好。今天一天的辛苦是值得的，因为欧巴和闺女都特别喜欢吃，所以决定明天再接再厉，再去找。我现在就。享受，估计明天早上起来屁股要疼，因为爬上爬下的，因为下了雨了嘛，山上不像平地，所以用的腿部肌肉比较多一点，经常不锻炼会有点疼。
好了，祝大家晚安，明天给大家看看新的成果，咱们明天见。